999朵玫瑰的真实重量，年龄差9岁却甜得惊人。于龙用爱情纸飞机官宣喜讯，美美当场泣不成声，全网都被这波浪漫爆击击中。故事竟比想象更震撼，一架纸飞机炸裂了整个网络。如果不是那天早晨粉丝群里突然嗖地飞来一架纸飞机，谁也想不到于龙叔叔的人生居然会被一件如此离谱的东西彻底改写。那不是普通纸飞机，而是一根被折成纸飞机形状的产检单。当时群里静了整整3秒，然后突然炸开。叔叔，你这是发错群了吗？产检单折纸飞机，你到底经历了什么啊？而于龙却一本正经地回复，没发错，我就是想让大家第一时间见证我当爸爸。那一刻，他的笨拙真诚比产检单上的数字还要耀眼。谁也没想到，一个9岁年龄差的小夫妻，居然能把日子过成这么异常、不体面却格外动人的模样。这架爱情纸飞机的另一位主角，就是比他小9岁的妻子杨美美。按道理，年纪小的叫哥哥才对，但于龙偏偏一直喊她美美姐。别人问她原因，她理直气壮。家里所有事都是她做主，连孩子洗澡水温度几度都她说了算，她不是姐谁是姐？粉丝笑得直不起腰，但越笑越明白，这是一个男人骨子里最自然的尊重。他们的故事没有童话滤镜，只有酸的皱眉，甜的发晕，苦的感叹人生，再加上一些让人哭笑不得的孕吐声。正因为真实，才格外抓心。他抱着钱包去买999朵玫瑰，浪漫从来不是便宜货。如果要说他们的故事里有多浪漫，那一定是求婚那天。他执拗到什么程度？非要把电视剧里的名场面照搬到现实，用999朵玫瑰塞满一整棵树。听起来浪漫的要命，可当他走进花店，老板只淡淡说一句：玫瑰今天15块一支。于龙整个人愣住，语气痛苦的像被现实扇了一巴掌。涨价比我工资快是吧？老板无奈摊手。要不您看看康乃馨，便宜。他沉默5秒，像拔牙一样从钱包里掏出钱。别说了，今天必须浪漫。于是他抱着几大捆玫瑰，把树扎得像一场昂贵、无法后悔又特别爷们的爱情宣言。路人围观惊呼：豪门少爷求婚吗？这么大阵仗。但真正懂他的粉丝都知道，这是一个普通的再不能普通的男人，被生活追着跑，还偏偏要为心爱的人拼一场浪漫。美美看到那棵玫瑰树时，没有电影里那种尖叫、泪崩。她皱眉问的第一句话居然是：你是不是被花店老板坑了？于龙甩着已经瘪掉的钱包，坑就坑吧，你要是嫁我，我让你一辈子赚回来。戒指戴上之后，他又补刀：玫瑰别扔，我明天得拿回去榨汁，至少能值回3块钱。围观群众笑得前仰后合，可越不体面，越让人觉得这就是现实里的爱情啊，粗糙、笨拙又特别真。一个孕吐 Vlog 把互联网变成一个巨型孕妇互助会。怀孕以后，美美的生活彻底被“吐”这个字支配。她每天都对着镜头苦笑：大家看看，我今天又吐了，我怎么怀个孕变成喷泉了啊？她不是夸张，是真吐，吐到怀疑人生，吐到不敢吃饭，吐到连粉丝都心疼。结果评论区直接变成孕吐互助论坛。姐妹，我当时吐到快抑郁，你坚持住，我靠橘子皮续命，你试试。哈哈哈哈，我怀孕也是喷泉，你不孤单。有人给建议，有人讲经验，更多人只是来围观他今天能不能把早饭留住。于龙在旁边学着按摩，端水给他削苹果，却常常因为动作笨拙被他吼：你轻点，你是给我按摩还是给地震模拟？他不吭声，只是继续轻一点，再轻一点。广告商看到流量直接狂喜，寄来各种孕吐缓解糖。评论区1秒变成大型试吃会。好用，这糖我能吃10袋，给我链接。有人开玩笑：你怀的不是孩子，是商业奇才吧？美美笑着虚脱：我吐得快死了，但能赚钱，那我还能再坚持一下。真实的可笑，又可爱的要命。他们靠真实，
而不是滤镜，征服了所有人。于龙从来不觉得自己拍的是甜蜜 vlog。他说，我只是记录我们活成什么样就拍什么样。求婚是咬牙拼出来的浪漫，怀孕是吐得天昏地暗的真实，婚后是吵架吵到半夜，却还是得第二天一起吃早饭。他们从不用滤镜，也不演戏，爱就爱得直接，累就累得真实。粉丝喜欢他们，不是因为他们完美，而是因为他们太像我们了。我们也会心软，会委屈，会抱怨，会吵架，但依然愿意为了某个人拼尽全力。这才是生活最动人的地方。有粉丝问，你们为什么能走在一起？于龙轻轻说，因为他愿意跟我过日子，而我愿意为了他把日子过好。每每补上一句笑骂，他笨，但他真。他们之间所有的甜，都是这句话撑起来的。999朵玫瑰的真正意义，不是钱，而是心。有人说那棵玫瑰树是浪费，是幼稚，是冲动。可美美却说了这样一句话，我知道那天的玫瑰贵得离谱，但我也知道它是咬牙买的。浪漫不是钱堆出来的，是他把我放在最前面。一秒安静，所有人都懂了。999朵玫瑰的价值不是多，而是尽全力。浪漫不是给别人看，是给一个人，只给他的心意。婚后每一顿普通的饭，每一次扶他起身，每一个夜里的安抚，都是那999朵玫瑰在生活中的延续。这才是爱情最真实的样子，不是惊天动地，而是踏踏实实。故事没有结束，因为他们仍在努力爱着彼此。如今纸飞机产检单已经成了他们的经典笑料，孕吐 vlog 成了粉丝每天必看的节目，宝宝也进入了倒计时。他们依旧吵吵闹闹，依旧贫穷又浪漫，依旧真实又温暖。他们没有完美人生，只有努力人生。他们不富裕，却愿意为对方掏空钱包。他们不懂甜蜜话术，却在一次次笨拙的行动中证明爱意。爱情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是从日常的细碎里一点点拼出来的。愿你看到这里的时候，也能遇见那个愿意陪你买贵玫瑰，也愿意陪你吃10块盒饭的人。愿你有力量去爱，也有好运被爱。感谢与呼吁，如果这段真实又笨拙的爱情故事曾触动你，鼓励你，逗笑你，欢迎点赞、订阅，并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。你的每一次互动，都是我继续创作更多真实故事的最大动力。感谢你读到最后，我们下次再见。